这样。真很糟的，真很糟的。第二个。对你来说太小了啦，那个大的啦，那太小了啦，那小孩子。没有你喜欢，你慢慢看，慢慢看。要铺那个草皮了。那边有养鹅，养真的鹅在那边，看到没有？我没有带塑料来，塑料在车上。哇，好多只鹅。
哎，那个翅膀怎么夹到那个什么了？他抢着吃哎，抢着吃嘞，抢着吃嘞，是青草哎。哥哥，你要喂吗？有些人吃药吃不吃？你要炒会把它长一点的，把它长一点。哇！而且你给它吃草，它会抢着吃草哎。这个啦，这个比较长了，有没有？左信，这个比较长了。这个，左信这个。来吃了，来吃了。他们太需要炒了。Don't touch the goose. You know, goose. Don't say boo to goose. 有吗？你有中吗？现在8个，如果中了就会得8个，我是亮，是亮的才有中，它是亮的。是哦。它只有一点点。对。其实你一个人会3台啊。漂亮。我获得4颗。里面有中吗？获得2颗。我得了2颗啊。给你。可以获得2颗，有亮的这个就是会中的。哦，有亮就中。哦，8颗的。8颗只有1个几率会中，中的几率。这边，所以这里面有卖爆米花呢。34.8。是吗？等一下。
光吃这个是海鲜面，海鲜饭。那个配汤哎。有啊，有汤啊。汤啊？是不是加面包？浓汤吧。还有附咖啡。那你那个是附奶茶，阿妈那个是附绿茶。所以那个是奶茶。然后我最后一个。所以跟阿妈都是豚骨沙沙拉面。你怎么没有？这个叫排骨饭，是吗？排骨饭。写什么？要写什么？哦，咖喱呀，咖喱卡拉鸡排饭。好，开动了。阿哥，你要抽进去。已经开动了。咦，你有戴口罩吗？我有戴口罩，有好，有好。靠着我，算了。这里王哥的刘哥，王哥柳哥有古坑绿色隧道。那有影呢？好，才有气起啦，免插门啦，对这个气起过就好啊。那有影呢？有影要创啊？高鸭、白高鸭、红高鸭、龙种牛、10块2块。恁那种的，政府要去比较，要去比，要去比，我也要去比嘛。差不多吧，这是你送报诶。在他面前分别开。好看看。耶！我妈要买蒜头吗？家里没有啊。
哦，对，进去啊，这里呀，不知道路了。来，看左椅，走啊，走啊。嗯。你看，那地上休困吼。哎，那地上休困。我们卖了24年了，我包着看现在可以加点咖啡搞啊，有啊，来，爱几包？能送出买几包？4包。4包。要个啥？袂记吼，袂记迄人咧食保利达，袂70度的。挂师的你有听无？啊，阿妈你遐毋是茶啊吗？啊，迄茶啊困，今日倒去。好好玩。要喝什么？没喝啊，那个什么，像绿豆沙吗？还是黄豆沙？多少？我只要2个公鸡。啊！我要喝个花生沙。啊，无你来花生沙，要1个公鸡，还是2个？2只啊？啊，你要讲饮料啊？快要了。啊？啊，你咧？伊讲直接讲要这。喝完了，等一下丢回收桶。对面回收桶有无？有啊，丢红色的啊。
欢乐，大家拢好，阿嬷都有在社团哈。我们的车在哪里？我们的车在哪里？唔知咧。蒜头的啦，买蒜头的。买蒜头的。嗯。买蒜头吗？那这个乐色在哪里？就我口袋。我这个蒜头哎，你要蒜头哎，这个瓜，这瓜就八瓜了。八啊，哎，这瓜是瓜，八块钱哦。我说呢，你就是爸爸这样比瓜一箱啊嘞。太多啦，我叫你再这样子讲，你再计较，我来讲讲，我嘛是安尼，我也无解释啊。安尼我们到时候你瓜较小，我们就到。那我要插下去。啊，说实话，你讲讲没？我就卖一千八，我以为讲你买2包就较贵，啊，买2包较俗啊。你种的公平啦，你是公平啊，我无甲你趁头趁面，我拢无。系啊，所以这种物件我袂甲你趁，我伫菜市就袂计价，我伫这嘛是袂计价。我拢直接换落这边走了。对，你上车哇？哎，这样这信用最好些。哦，恁家妹妹也泡咖啡啊？哎，咖啡。啊，冇得味豆啊！哎，冇得味豆。咖啡豆有我给你喝下咧，一缸多少？一缸500。一缸500。对，这是好啉的豆。安尼，咱对安尼，减肥减肥，差不多啦，都有。减肥，你中途了。我也意识到。妈妈不爱喝冰的，不爱喝酸的，不喜欢吃酸的。阿嬷嘛真正是吃零食，你看。嗯，因为她有零食让给弟弟妹妹吃。沙坑咖啡耶。啊，那2磅嘛，这1000元啊，你是讲下下面？他那个1磅多少重量？300多呀。要那个450啊。450克。鹅蛋啊，而且那个是鹅蛋，你看到那个什么？这么小哦。那里面有什么？鹅子鸡哦。鹅子鸡啊。嗯。呀。这礼拜看来较无人，对呐，嘿，我行，整段来敢人较多，咱去买油一摆，多开放看。回家哟。好，回家。你要吃面包吗？不要，这不要了，不要，就回家了。要阿嬷就买了，不要就回家了。有的就是情况，他那个太辛苦吼，他讲门票都要遐济钱。对啊。走那一条比较凉快。
咖啡就没多。像这个，它是不会它一直会有味道，就带。